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29，箴言23章40到50安尼讲：毋通拖磨求好业，着智慧家己约束。你目一个日，钱财就无去，因为伊会发失，亲像鹰鸟飞上天。三甲来祈祷，爱愿无为着好业拖磨，着智慧约束家己的天父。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丰盛恩典的源头，也是供应阮一切需要的主。天地甲其中所充满的，拢属于你。你的慈爱永无煞，你的信实直到万代。主啊！今仔日所需的，拢是美善。我要因为你所需的一切恩惠，来感谢你。愿尊贵、荣耀、权能、甲颂赞，拢归伫你的名。主啊，求你保守阮，无因为渴望富足来过度劳碌，直到忽略身体的健康、家庭的关系、信仰的生活，甲服侍你的使命。求你教导阮温困工作，较无互工作合济，重心管理财物，较无互财物捆绑，互阮明白真正的福分，乃是敬畏你。遵行你的旨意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